3月2日晚，3日凌晨的西甲充满了惊喜、惊奇、刺激。西班牙人3-1战胜巴拉多利德的比赛中，中国国脚吴磊打进西甲首球，成为西甲90年历史上首位进球的中国球员。北京时间3日凌晨，西甲倒数第一的维斯塔主场迎战劲旅塞维利亚，这场强弱对话却是一场大冷门。维斯塔主队球迷无比激动，第98分钟，维斯塔上演不可思议的绝杀，2-1战胜实力强劲的塞维利亚。2018-19赛季西甲，维斯塔排名倒数第一，是降级的大热门。塞维利亚则是有实力冲击西甲第四的强队，敢与皇马、巴萨交板，本赛季甚至一度高居西甲榜首。谁能想到，冷门就这样发生了。开场第7分钟，维斯塔由胡安皮打进首开纪录的进球，第84分钟，本耶盖尔为塞维利亚打进扳平进球。眼看着比赛要朝着1-1的结局而去，第98分钟，奇迹发生，塞维利亚门将大脚开球，维斯塔中卫埃切塔插上，奋力将球顶向前场。加亚哥前场的球回助给普利多，普利多送上斜传禁区就累，阿维拉右脚劲射破门。此时比赛时间定格在97分28秒，这是真正意义上的绝杀，不留给塞维利亚任何反扑的时间。不过主裁判接到 VAR 的提醒，维斯塔这个进球似乎存在问题。到底有何疑问？慢镜回放显示，埃切塔头球前顶时，加亚哥疑似越位，不过主裁看完回放之后认定进球有效。维斯塔全队彻底释放激情，教练组拥抱在一起庆祝。进球功臣阿维拉更是疯狂，脱掉球衣之后握拳怒吼庆祝。缺黄牌又如何？这个绝杀价值千金。维斯塔虽然排在倒数第一，但只落后巴列卡洛、比利亚雷亚二一分，落后塞尔塔三分，保级希望大增。著名数据大师 Mr. Ship 指出，维斯卡第97分28秒的绝杀，这是西甲近十年来最晚的制胜进球。2008年的西甲皇马 vs 马竞1-1的第96分01秒绝杀，维斯卡的阿维拉的绝杀来得更晚。对塞维利亚来说，这还不是本赛季他们最晚的丢球。西甲第7轮，塞维利亚3-1击败埃瓦尔一役中，塞维利亚在第98分49秒丢球，好在没有造成影响。但这次塞维利亚惨遭绝杀，